在今天，砖是如此的普遍，几乎任何地方都有他们的身影。甚至我们经常用搬砖来形容工作辛苦且赚钱不多。作为最基础的建筑材料，人类最初是在什么时候发明了它呢？今天发明的故事，我们来聊聊人类造砖史。砖的历史可以追溯到10000年以前的新石器时代，自那时起，人类一直将砖用于建筑目的，这使得它们成为已知最古老的建筑材料之一。最早的砖是泥砖，由沙子、粘土、水混合骨壳或稻草制成，成型后放在空气中由太阳晒干，直到可以使用。根据世界各地的考古发现，晒干的泥砖是古埃及法老时期最常用的建筑材料，他们在几千年来几乎都是以相同的方式制造泥砖。在中东和波斯湾的其他地区发现了公元前7000年到公元前3500年之间的砖块，在巴基斯坦和南亚的其他地区也发现了风干的泥砖房屋。有趣的是，目前没有发现泥砖制作方式传播的证据。人们发现砖块同时出现在世界各地的许多不同地方，世界主要文明的发源地似乎都是独立掌握这一项技术。泥砖这种简单古老的制砖方式，在今天仍然被世界各地广泛使用。泥砖虽然制作简单，原材料很容易获得，但只能在阳光下晒干，需要很长时间才能干燥，只能在特定的季节才能生产。另一方面，泥砖的强度很低，只适用于较小的建筑物。人类造砖史上最大的突破是烧制砖的出现。中国的蓝田新街遗址发现5块烧制的砖块，距今约5000年。烧制砖的诞生大大提高了生产速度，它允许人们提前制造和储存砖块。虽然烧制砖更坚硬，更适合作为建筑材料，但受限于产量和复杂的工艺，烧制砖并没有在接下来的几千年流行起来。世界上部分地区出现烧制砖和泥砖混合使用的建筑方式，长期以来建造者依靠木头、泥土和夯土来建造大型建筑，而烧制砖在建筑中没有任何结构作用。烧制砖的第一次大规模被人类使用是在罗马时期。罗马人在其帝国的第一世纪完善了制砖工艺，在尺寸和形状上与其他古代砖不同，它们更常见的是圆形、方形、长方形、三角形和矩形，且使用白色或红色粘土来制作砖块。考古发现，罗马人更喜欢在春天制作砖块，储存2年后再使用或出售它们。罗马砖的大规模生产离不开移动窑的发明，他们成功地将烧制砖引入到整个国家。那时罗马人走到哪里都带着他们的制砖技术，并将这种工艺大方地介绍给当地居民，但制作过程必须接受军队的监督，生产的砖块上印有军团标志。罗马砖的大规模生产导致公共建筑项目的增加，整个罗马帝国的公共和私人建筑中都广泛地使用砖块。最早使用烧制砖的大型建筑是马切罗剧场，建于公元前13年。罗马砖的制作技术也被传播到欧洲，欧洲早期的许多砖器建筑都使用罗马砖。罗马帝国灭亡后，砖的生产也随之衰落，只在意大利等部分地区继续存在。在11世纪，制砖技术从这些地区传播到法国。12世纪，砖块从意大利北部重新引入德国北部，砖在北欧的建筑中逐渐流行起来，并诞生了一种新的砖器建筑风格——砖哥特式出现。在这个时期，建筑物主要是由烧制的红粘土砖建造。在中国古代，虽然很早就掌握了烧制砖的技术，但直到元代以前一直未被大量应用到建筑，更多的被应用到墓葬。在英格兰，建筑物的遗迹证明，到亨利8世时期，制砖技术已经非常先进。1666年伦敦大火后，这座城市主要用砖块重建。19世纪初期，随着工业革命的繁荣和简单砖房的出现，砖墙又一次重新流行起来。一直到这个时候，所有的砖都是手工制作的，因此产量很低，直到工业革命的到来。在中世纪，制作砖块的粘土往往是由工人赤脚揉捏的，他们将粘土推入放置在桌子上的木质框架中，将其塑造成砖块，桌子上覆盖沙子或稻草以防止粘土粘住，用棍子擦去多余的粘土后，将砖从框架中取出。这个过程很慢且需要大量的人力。制砖业最显著的进步之一发生在1852年，这一年蒸汽动力制砖机出现，制砖过程的自动化允许使用更硬的粘土混合物，从而生产出更均匀的方形砖，简化了制造过程，制砖效率大大提升，制砖行业开始繁荣。1835年，华尔街火灾摧毁了纽约金融区的674座建筑物，导致当地的建筑规范发生变化，从而增加了对砖砌建筑的需求。技术上的进步加上一些外部因素，导致砖作为现代建筑材料的爆炸式增长。到1900年代初，砖已经成为商业建筑的首选材料。纽约的许多早期摩天大楼都是用砖建造的，比如帝国大厦是用1000万块砖建成。由于20世纪后期，城市发展过程中生产了大量的砖块，人们开始指责砖行业导致的土地退化和自然资源的破坏。
数以千计的粘土被从地球上移除，窑炉燃烧的化石燃料释放大量的温室气体，有些地区树木被砍伐用作窑的燃料。几十年来，制砖业已转向更环保的生产方法，包括使用天然气作为化石燃料的替代品。此外，锯屑等废料也被用作燃料。今天制造的砖被加热到更高的温度，大大提高了它们的整体强度和质量。随着环保问题被重视，出现了新的制砖方式，化学砖和混凝土砖小范围替代烧制砖。随着城市工业化和城市化的继续，其他建筑方法开始出现，特别是随着混凝土等基于水泥的建筑材料被广泛应用。自1960年代以来，砖产量基本减半，现在主要用于建造低层房屋和铺设围墙路面。砖一直是世界上许多伟大宝藏的基石，包括吉萨金字塔、罗马斗兽场、泰姬陵和中国的长城。直至今日，砖依然是主要的建筑材料，全世界仍在使用现代和传统的方法来制造砖。全球制砖业每年生产约 1.5 万亿块砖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制砖已经不再是一门艺术，而是一个过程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欢迎点赞加关注，下期节目将更加精彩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